大家好，健康一观点，知识全盘点。我是肖敦仁医师。大家好，我是郭世豪医师，这是肝胆肠胃科，目前在诊所担任医疗部主任。今天我们再跟大家聊一些关于胃食道逆流很简单的一些观念。根据一些美国期刊杂志，它建议是说，当我们胃内的内容物有逆流、有反流跑到我们的食道，造成我们的一些症状或者一些并发症，我们可以称之它叫胃食道逆流。当然，在客观上的证据，就是说，譬如我们有做一些内视镜、胃镜或胃酸碱值的监测，客观的监测到说有一些酸上来或者有逆流证据，或者造成一些食道黏膜的受损，我们都可以称之为胃食道逆流。多久有逆流一次就算逆流？律上要怎么定义？因为那是很主观的，基本上只要这些症状后有这样客观有认定的话，我们都可以当作胃食道逆流。假设是这样子的话，我们一定要做胃镜才能够诊断。一般比较常见的症状，我们有分10道典型的症状，包含火烧心啊、胃酸逆流、有东西溢上来，这是我们说的典型的食道症状，这个比较能诊断说是胃食道逆流。可是其实胃食道逆流还有很多食道外症状，就是我们说的非典型症状，像是有些人会胸闷胸痛，有咽喉的症状，喉咙会卡卡，会咳嗽，会有痰，声音会沙哑，甚至有些会造成气喘，这个是我们食道外的症状。当然有可能也是胃食道逆流造成，可是同时我们还是要想是不是有其他原因。胃镜算是一个比较客观的诊断方式，它是一根管子，前面有摄影镜头，从我们的嘴巴进入去观察我们的胃，观察我们食道，观察我们12指肠，看里面有没有一些黏膜受损的状况。它算是一个比较客观的证据。当然也不是说现有这些黏膜受损就代表说所有的症状一定是胃食道逆流造成。不过其实我们心里在做完胃镜之后，大概医师这边会有个底，可以给病人一些比较好的建议。就是说，假设病人有症状的话，最好是做一次胃镜，对，来把这个诊断来确定。对，有时候逆流会不会是有一些其他的原因造成？其实胃镜底下我们看的不是胃食道逆流，它同时会去检查我们的食道，检查我们的胃，检查我们的12指肠。因为除了胃食道逆流之外，还有一些其他的疾病，但是我们说的食道癌都会有类似胃食道逆流的症状。那这些东西，当然我们从临床上从症状很难客观的去分辨出来，我们还是要借一些检查。最重要的当然还是以我们的胃镜，因为它就是摄影镜头，我们看到什么就是什么，甚至觉得有需要的地方、有病变的地方，我们可以做切片。当我们做胃镜下去的时候，我们可以帮胃食道逆流怎么样的分它的严重的等级？分4个严重程度，就是 A、B、C、D。那这是我们内视镜底下的分类，当然从轻到严重就是 A 到 D， 那 A 到 B 是我们说的比较温和的胃食道逆流，比较轻微的胃食道逆流，那 C、D 就是比较偏中重度的胃食道逆流。所以有时候各位朋友，假如说你做完胃镜以后，最好问一下说我的严重程度是怎么样。跟医师讨论的时候，我们会知道说你严重度，才知道说怎么样给你比较清楚的建议。假设说会单纯只有胃食道逆流，还是说有时候不小心会看到更严重的东西？当然了，就是刚刚我们提到，我们做胃镜有一个很重要，就是做诊断。那诊断的话，胃食道逆流主要是看食道跟胃交界有没有发炎，有没有黏膜受损，甚至有没有溃疡，这些都是比较明显的证据。那偶尔胃食道逆流症状，刚刚提到跟很多其他食道疾病、胃部疾病，或者一些跟我们肠胃科比较有关的疾病，都会有一些重叠，症状会有重叠。那在食道里面有多胃食道逆流之外，有时候我们会看到，我们最不愿意看到就是肿瘤，就是我们所谓的食道癌。另外一个比较不常发现，可是我们做切片会遇到是一些嗜酸性血球造成的食道炎，这个要做切片才知道。所以说，当有一些明显的症状的时候，我们还是会建议做个胃镜检查。当然不只是为了诊断胃食道逆流，我们同时还要排除一些其他比较严重的问题。总结刚刚我们郭医师讲的话，虽然你有症状很明显就对我就是胃食道逆流，你起码做一下胃镜确定严重度，好不好？你会看到一些其他的东西，所以内视镜做一下，可能对大家的这个疾病的诊断还有预后各方面治疗各方面都会有好处的。刚刚郭医师提到一个就是所谓的这个贲门，我们都知道说是食道跟胃这个交接。假设说比较严重的像食道癌的话，一般郭医师看到都是会长在什么位置？首先我们食道癌其实有分，通常在胃食道逆流造成食道是那种慢性胃食道逆流长期累积，食道反复发炎，一开始会有一些慢性变化，那我们叫巴瑞特氏食道，就是会有一些并发症。那它一般比较容易造成食道癌的地方是在我们的食道跟胃的交界这边。另外一个更常见，其实食道癌最常见还是跟一些烟酒槟榔有关系，就是跟一些饮食生活习惯有关系，大概就是比较会出现在中段或上段，那个其实还是有点不一样的。意思是说食道癌还有分2种，一个是鳞状细胞癌，一个是腺癌。那临床上看到比较多的是胃食道逆流的那种腺癌，还是说是烟酒槟榔造成的？其实还是烟酒槟榔，我们还是希望大家可以注意一下，就是饮食就包含烟酒槟榔、腌制类的食物，这些我们尽量还是少一点。我们今天讲胃食道逆流，假设做完胃镜以后诊断清楚了，请问郭医师一般说你在治疗上你都会怎样给病人建议？我常会跟人家讲说，这是一个很功能性的问题，主要还是跟我们一些饮食生活习惯有关系。它算是一个文病，现在大家压力大，饮食又比较刺激，所以其实很多，包含我也很常发作胃食道逆流。所以说跟大家共勉，第一个大概就是借生活压力紧张，适度的放松自己，不要自己一直处于一个高压的状态，因为情绪紧张会影响我们胃酸，会影响我们的自律神经，导致胃食道逆流。控制压力，平常常出去玩啊，陪家人啊，做运动，不要想一些让自己不快乐的事。那饮食的部分，一些比较容易刺激胃酸的食物，比较重口味的食物，包含酸啊、辣、油腻的东西、甜食，还有以及我们说的烟酒还有咖啡因。其实这些东西比较刺激的东西到我们的胃，也比较容易造成胃食道逆流。在那个门诊里面，我们常常碰到病人，他的表现他说耳鼻喉科叫他来，他说我咽喉不太舒服，一直干咳，他说这个应该是胃食道逆流造成的。郭医师像碰到这种状况的话，到底是什么原因？
其实咽喉症状就刚刚讲的，它属于胃食道逆流的10大外症状，这个很常见，甚至比典型的症状更常见。很多人就是因为慢性咳嗽、常常咳，就是一直清喉咙，这样子一个喉咙卡卡有痰，那怎么清都清不掉。当然，大家第一步可能都还是会先到耳鼻喉科医师先做个完整的口腔检查。那当耳鼻喉科听完病史做过检查，确定说喉咙里面咽喉没有肿瘤，没有长什么特别的东西，能看到一些黏膜肿胀或发红的状况，下咽部有红红肿肿的话，他们可能会跟病人说要考虑是胃食道逆流。当然，以耳鼻喉科单纯咽喉这边并不能很明确的诊断胃食道逆流，所以通常他们会转诊到我们肠胃科进行做进一步的诊断。所以耳鼻喉科有时候会跟病人讲说，这个叫做喉球症，喉咙像有一颗球一样，一直想要咳，可是咳又没什么痰，就算有痰也一点点白色的痰，它不是真正的说什么气管受伤发炎，不是，是胃食道逆流跑上来去伤到咽喉。我们在门诊里面会有这个卫教单，胃食道逆流的典型症状跟非典型症状。其实典型就我们刚刚讲的，就是主要是10道症状，就是我们说火烧心然后有东西溢上来这种，这种是讲说典型症状。那非典型症状一般就是像刚刚提到一些咽喉的症状，有些有肺部、胸部的症状，会气喘会喘鸣，或者说喉咙卡、声音沙哑，或者说有些甚至会有一些牙周病蛀牙、鼻窦严重的问题，这个都可能是我们说的比较非典型的症状、非食道外的症状。当然，这些除了说胃食道逆流之外，我们还是会请其他的专科医师一起帮忙排除掉其他的问题。我为什么碰过是心脏科转来，他一直胸闷不舒服，结果心脏科做检查做了半天说没事，他说你去找肠胃科了，这应该是肠胃的问题。因为一般心脏科那边很多人其实胸闷第一步会先去心脏科，那当然心脏科我们建议有胸闷的朋友们，我们还是要找心脏科检查，因为心脏的东西毕竟跟生命有关系，我们还是要注意。那当心脏科医师做完完整的检查后，也确定说心脏没有问题的话，那再加上病人可能是闷或不舒服比较偏中线，或者同时刚刚讲的伴随一些咽喉症状，或者说我们一些胃不舒服的症状，其实他会建议到我们肠胃科做个检查。我们肠胃科医师我们是很保守的因为他既然不是一开始是用很清楚的胃酸力，他是用胸闷胸痛来表现，是致命的疾病，所以我们都会很担心，你一定要先找心脏科医师确定你心脏没问题，回过头来我们肠胃科再来做，或者是耳鼻喉科已经确定说你咽喉没有什么问题，没有长鼻咽癌，他说这不是他的问题，这个时候我们再回过头来再来做胃镜来确认说他胃食道逆流有多严重。所以这种所谓的非典型症状，真的大家要非常的小心。非典型症状，慢性咽喉炎、咽喉的异物、肛阴沙哑、性咳嗽、气喘，还会胸痛。为什么碰过这种气喘病人？气喘病人其实很多是小时候就有气喘，跟先天的一些过敏体质有关系。不过胃食道逆流，因为我们胃酸从食道上来，经过咽喉，有些甚至会从气管到肺部下去，刺激气管一些收缩，然后造成气喘。其实，在某些气喘的病人，当气喘药物治疗效果不好，同时又有一些胃的症状的时候，其实胸腔科医师也会转接到我们肠胃科来，我们试着帮病人排除一下胃食道逆流，或者说用药物下去，看能不能增加气管治疗的效果。就像刚刚院长提到，还是要找到原因。假如说我们喘的原因是跟胃食道逆流有关系，其实从源头把胃酸压下来，其实就可以大幅减少气喘症状，也同时可以减少病人的用药。健康一观点，知识全盘点，我们下个礼拜再见，拜拜。